我操！你看他的背，这是在三峡。他是兔腰啊？为什么背后是镂空的？怎样？怎样？你为什么在笑？你笑到眼睛都在笑。这叫他穿好一点。我就想要让你赏心悦目啊！这个拉萨米啊，等等，我就让他背对着我捡货。你。红梁中，新竹黑指甲，你可以赶快过来吗？我偏不过去，我已经看到娃娃机店了。那你还不认命？再来这里，让我一下车，你这边拍，几个意思？今天又要干嘛？直接老实说。今天我想成就一个女孩的梦想。又他妈的女孩的梦想，她的梦想什么时候你要帮我实现我他妈的梦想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她的梦想是来自于我，我是女孩的造梦者。那我等等看到她，我就跟她问她梦想有多远。如果她说很远，我说他妈梦想有多远，他妈就给我滚多远。没有，不是这样子，只要跟着布哥走，想吃什么都会有。因为布哥有一个很厉害的朋友。那如果是假。这个不能剪。好，说重点就是他很喜欢吃零食，但是他真的夹不到。我上次已经上了一集，你已经学会了，那你干脆就直接带他来夹。不行，为什么要大费周章？因为我还没有把我从草屯带上来，我还没有出师啊。以至于我的成本太高，把你再来成本比较低。对，我们马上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梦想女孩，我们欢迎柳化。柳化我也认识，你为什么认识？靠腰，上次我拍 MV 的时候他有来啊。有吗？我们认识很久了啦。认识很久了。为什么我认识的人你都会认识很久？我有时候还在想，是不是你故意都找我身边认识的人？我们认识很久，但我们两个从来没有一起入境过。哦，这倒是真的。他演过很多戏剧，上来听听。演过员外都受不了的丫鬟。哇呀！他还演过妖。靠腰，不是靠腰，是兔腰。兔腰。然后我们上个剧照哈，兔腰最美的兔腰。你先买一杯咖啡请我喝。我吗？对。那怎么变成是我？今天要每一次都是我在付出。不是，今天是换我享福吗？我今天要来。没有，圆梦。今天你要圆梦。圆梦。对。梦想离你很远吗？你要叫我滚远一点，是不是？你的套路被发现。好，来，我们赶快进去开甲。好。我操！你看他的背。这是在三峡，它是兔腰啊？为什么背后是镂空的？怎样？你为什么在笑？你笑到眼睛都在笑。这叫他穿好一点。我就想要让你赏心悦目啊！这个拉萨米啊，等等，我就让他背对着我捡货。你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柳化，去拿篮子。拿篮子。好哦。这是够大吗？对，就是他。你看这女的心机好重，穿整个露背镂空的，这怎么好意思？对嘛？想要吃什么？看那个饼干还不错。哪个饼干？到底夹不夹得出来？这有点难度了，他都写中阶了，是2包给你看啊。一次2包是吗？一次2个即墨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就直上直下压下去，是不是2包？好啦，宝刀未老啦，你不要太秋，我跟你讲，你要推到哪里？我试一下哈，10元试甩服，哎呀，出了，好 ，OK， 捡货，还有什么？中阶这个也是有点难度。好，如果我这个拉到撞到旁边去的话，它出了机会就很高了。你在构图就对了。对，构图出了。它宕机出了，我懂，这个叫宕机。出了，因为它顶到最顶了，绝对会放。你看，如果我能扣到那2边，奈何也会出。扣到2边，出了，都照我的剧本在走，有没有？出货！哇哦！等一下，我看到一个我自己私心想要的，我家缺这个。起来 ，OK， 好来。你都用来做什么？擦手啊，吃完饭要擦手啊。你手常常很脏是吗？对啊。出了2包，试试看，用压的，好 ，OK， 再来，你还要？准备个10包吧，拉起来 ，OK， 2包，很有关系。10包出货，好。什么？你要捡什么？
人家很努力在拣货。哇，这个下爪速度有快哦。有了，这个可能有机会哦。卡到线了，卡到线了，这个可能有机会哦。哎呦，嘿，看，不要跟我往里面丢，不要丢哦。嘿，出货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它这台的台性是这样哦，你站着的时候不太好甩爪进去，但你当它躺着的时候就不一样喽。那外丢，哦，2瓶出货，是不是？ 6瓶。哦，认识我这么久，第一次这么佩服我吧？对，我第一次觉得你那么帅，不会再叫你8+9了。认识他那么久，我也不知道他的背这么好看。一定是。我以为今天来聊我是什么帅哥，所以想说要拉一点，就说8+9，失望了，多吃点，多喝点。啊，哎，你开始了吗？开始了，很伤人的一句话。你开始了吗？哦，他在开我黄腔哎。 8+9。他有一个小防御，你知道吗？哇，这是进阶版的啦。哎呦，一只，你已经破解2只。你那眼神真的很。刚瞬间对他有点崇拜。哎呦，豆豆，哎呦，这个要出了。一包。你自己有去夹过娃娃吗？不敢夹。那你有看过这么厉害的吗？你铺那么久梗是为了要讲你自己厉害，是不是？那不然你自己夹啊。那我走了。 8+9。有了，好，3包就好，3包就好，3包就好。卫生纸用量大不大？可能没有你那么大，不过还是可以。它下爪速度很快，所以是甩不进去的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只要推一下，有扣到就有机会出了。看一下扣不扣得到啊？征服的感觉。哇，动不了。啊，动不了。我们已经有湿纸巾擦嘴巴，不用卫生纸。对，我只要2爪套到下面拉起来，它就有机会一起翻下来了。 哎呀，哇！算是比较高单价的。靠腰出了，消投了那么多钱，我不能那么亏。哇，3包，4包，总共可以可以。捡货，那你要不要这个哦，卫生棉？可以。正前方那个抽起来就有了。要先解决到这2包。哦，出来。你要几包5包好了，会不会太多？不会，3包。哎呦， 3包。因为它是中药的，会凉凉的。哎呦，5包吗？ 5包了。 谢谢老爷赞助我那个。每个月要见到阿姨要给她的。每个月都会想到你，我每个月都会想到你。来，你试试我看。真的不会夹娃娃。哎呦，有吗？看起来是有点希望的，有吧？有了。哎，这个，哎呀，哎，我还是有点天分的嘛。哎，叫店员看，叫店员。店员，先生。那一下它就更好夹哦，它剩10块钱啊。我想要草莓口味的。让10元可以夹到。如果你这个10块钱，你可以喝到，你也可以喝到，多好啊！哇！这个夹不到不能怪人哦。最好看准一点。哎，这我压力更大了。啊，不会，这个很难夹不到。哦，哎呦，看我10块钱夹4瓶，哎，多好，那你厉害要！跟我们的店员先生。谢谢你。打包，自己打包，梦想实现了吗？梦想实现了。好好，今天觉得我现在就是他工具人，跟习惯这种模式好好相处。好哦，我没有骗你吧？没有。你喜欢吃的零食都有拿到吧？有都拿到，你看今天满载而归，超多的，来看看。哎，他要先把他的拿走了。阿北你在干嘛？总不能每次我都出钱给你们爽，啊我都没东西吧？我们等一下去好好吃饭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不要管它，我们先打包。什么？满车可以抽奖，那我们来抽奖哇， 2次。还可以抽奖哎！好，抽。他人走了，他没有。没事，抽到的都是你的。我想那个皮卡丘扭蛋机是什么？ L 啊，选 L 的。你怎么可以？哎，真的假的？怎么这么好？开心吗？开心，很开心。好，那我们打包。哦，我打包。你刚刚不是要跟我一起回家吗？帮我送东西回家吗？先不要好了啊，那你先回去，我们晚一点再联络。好，那你开车小心哦，拜拜。哎，不是，
好不好？你听我说，哦干。Fuck this shit, I'm out. Fuck this shit, I'm out. No thanks, don't mind me. I'ma just grab my stuff. 哎，人家是要拿给你拿，你这个，这就是草原。哎，录下来。效果。